打坐時，心中盡量平靜，腹部上方嘅橫膈膜漸漸向下壓，因而刺激腸道嘅視膜細胞 enterochromaffin cell 分泌5羧色胺 5-hydroxytryptamine。5-HT 又叫血清素 serotonin， 透過一個叫容積傳導 volume transmission 嘅神經機制，把 5-HT 傳送到下丘腦嘅多巴胺 dopamine 神經細胞，分泌多巴胺而令人愉快。缺乏愉快便會焦慮，醫生會開藥增加 5-HT， 俗稱鎮靜劑。但原來小腸同大腸含有嘅視閭細胞 enterochromaffin cells 能夠製造及分泌 5-HT， 吃咗食物後，食物會慢慢通過呢個叫蠕動。小腸同大腸嘅蠕動正正能刺激視膜細胞製造及分泌 5-HT。打坐時隨作腹式呼吸，橫膈膜會按摩小腸同大腸嘅視閭細胞，呢個便解釋咗食嘢同打坐會透過 5-HT 而令人愉快。進一步嚟講，焦慮嘅時候會不自覺咁不停食嘢，令小腸同大腸蠕動，分泌 5-HT， 令心情愉快，但不停食會令人好派。一種叫牛黃素 taurine 嘅健康食品，可以令腦細胞分泌 5-HT， 從而有平常心。